不止台湾，在香港买房子也是非常的不容易。而根据调查，香港连续四年蝉联房价最不亲民的榜首，房价所得比 14.9 倍，也就是要不吃不喝 14.9 年才买得起。看着高楼大厦，年轻上班族只能叹息，要在台北市买间房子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任务。现在年轻人应该都已经不敢想说在台北买房子了吧，刚毕业的薪水就是存不到那个水准这样。根据营建署的最新调查，去年第三季住宅需求动向，台北市所得比 14.7 倍，也就是说买房得要不吃不喝 14.7 年才买得起。而新北市房价所得比更达 11.4 倍，写下历史新高。不止国内，美国顾问公司 Demographia 也公布2014年国际房价负担能力调查，这次没调查台湾，但却指出邻近国家香港连四年蝉联房价最不亲民的榜首，房价所得比 14.9 倍，也就是要不吃不喝 14.9 年，创该报告发行十年来的最高纪录。学者指出，陆资炒房是原因之一，房价越炒越高，担心台湾的房价会有香港化的趋势。因为中国大陆有太多的钱是外流，包括有些来路不明的钱想要漂白，那台湾绝对是第一站。那这样来讲，就是我们很担心我们台北的房价该跌不跌，而且有一部分会走香港化，那这个未来就很麻烦。庄孟汉也认为，营建署的调查数据太过保守。依他个人的访查，要在台北市买一间36平的中古屋，平均要21到25年不吃不喝才买得起，而新北市则要12到15年。他担心，房价如果持续创新高，一般民众要买房，痛苦指数只会加深，负担也会更沉重。记者陈小青、陈信龙、谢启文台北报道。